欢迎收看《起来论坛》，我是李星云。今天可以关心到台北股市可以说是量价齐扬，在最后呢，指数是大涨了145点，只不过一天大跌，一天大涨，这是后续到底投资人该如何看待这个盘势呢？我们就请专家告诉我们。节目当中为你邀请到是巨阳投顾的资深分析师张恩奎，恩奎你好。行云好，投资朋友们大家好。好，今天其实期现货都是双双的大涨啦，但是很多的投资人在昨天才杀出去了，很可能是被抬出场的。今天看到这个指数大涨，真的是觉得他们情何以堪呢？所以恩奎可以告诉大家，后续到底投资人该如何操作 ？OK， 那投资朋友们，最近的行情突然来个大涨，突然来个大跌，对不对？那不管要怎么样的行情，重点在哪里？重点就是在顺势操作哦。势要怎么看？就是要有方法看，有工具看。如果你用对的方法，有用到对的工具的话，趋势怎么走，你不就都能够掌握到吗？对不对？今天是往上涨的行情，大家还记得昨天最后提醒大家多空关键点位在哪里吗？来，我们来看一下哦。昨天我们有提醒大家哦，多空关键点位在8636哦，有没有看到8636？那多空关键点位要怎么用？我相信大家应该已经很熟悉了哦。如果行情是开在点位的上方，你应该要怎么看？偏多看。如果是开在下方的话，就是偏空看嘛，对不对？今天开盘是多少？8666，它是在8636的上方哦，所以我们昨天就告诉你了，位置在这个地方。所以如果今天开的是在上面的话，我们是不是要做一个偏多的思考，偏多的看待啊？这样子第一步你不就掌握到了吗？对不对？行情怎么走，一开始就先告诉你了，要偏多来看待哦。好，再来我们看一下哦，昨天我们在解筹码的时候，外资这个部分我们到底是怎么说的哦？来看一下画面。那在昨天外资是不是回补了空单6000多口，对不对？那前一天它的平均成本在8635，那在昨天也是8635哦。为什么昨天告诉大家关键点位在8636？因为最近这几天我们发现哦，外资它的成本都在这个附近哦，所以昨天下午的时候就已经提醒过大家，这个位置要特别留意了哦。好，我们来帮他算一下哦，他的旧有部位用结算价来算的话，这样子每一口是小赔了8点，他回补了6000多口，所以昨天在实现获利的部分是小赔了大概1000万哦。那剩下的部位，剩下7000多口的空单一样哦，帮他算一下哦，每一口一样是小赔8点，所以他的隐含获利也是小赔大概1000万，所以加总起来，在昨天收盘之后，外资大概是小赔了2000万左右。那我们是怎么做一个判断外资到底是什么样的态度呢？来看一下画面。首先第一个，他有没有可能反手做多？或许有可能哦，因为他最近一直在回补空单嘛，但是昨天收盘之后还是有7000多口的空单哦，所以会不会一下子就反手做多？那可能性可能不高啦哦，这个是可能性最低的一个选项。第二个，他有没有可能做一个小量进出的观望，去测试一下多方的力道到底强不强啊？这个可能性是存在的哦，这个可能性是比反手做多高一点哦。那最有可能的是什么状况？就是这个哦，做一个压低出货的动作哦，这是不是他最近常做的一个动作？他一直在不停的出货，把他手上的空单做一个回补的动作。所以我们做了这个三个判断，最几率最大的可能就是做一个出货的动作。第二个呢，就是做一个小量的测试，最后呢就是反手做多嘛。但不管怎么样，总体来说它是做一个中性偏空的看待，因为如果它真的要转向的话，它是不是要先把手上的空单先处理好，对不对？它绝对不能受伤嘛，至少不能受伤太严重啊，这样子慢慢的出，慢慢的出，对它来说才是有利的哦。所以这是我们昨天对外资的看法哦。好，再来就要进入今天的主题咯。今天的行情到底应该要怎么样掌握？如果用到对的工具的话，一步一步的去掌握，行情就这样子，你就能够掌握在手中咯。首先我们来看一下画面，第一招是什么？第一招就是预警线哦，预警线它在说的就是今天波段的支撑还有压力哦。只要一开盘你看到红色的这一条线，它就告诉你这个是压力。如果你看到了绿色的线，就告诉你这是支撑哦。行情的落点就这样子掌握住了哦。那今天我们到底有没有掌握住呢？工具到底有没有掌握住今天行情一开盘的落点？我们来看一下画面哦。这里8722就是今天一开盘工具告诉你它的压力在这个位置。
这里8639就是今天的支撑，所以在一开盘的时候我们就知道了压力在8722，支撑在8639哦。那今天一开盘行情是不是就落在了这个位置了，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一开盘就能够掌握到行情的落点咯。然后到了第二根 K 棒的时候，它是不是继续往上突破了压力，而且站稳了压力之上哦，对不对？所以投资朋友们，如果你有稍稍的学过技术分析的话，我相信你应该很清楚支撑跟压力应该怎么使用。当行情由下往上突破压力的时候，你要偏多看还是偏空看？当然是偏多看嘛，对不对？它已经往上了，突破压力了，所以我们就要做一个偏多的看待哦。所以一开盘的时候，我们知道支撑跟压力，掌握了行情的落点之后，在第二根 K 棒的时候，我们再一次确认它往上突破了压力，所以是做一个偏多的看待哦。这是第一招。再来讲一下第二招，看一下画面哦。第二招就是利用 K 线的颜色哦。如果 K 线是呈现红色的，它就告诉你是一个多方的趋势；如果是绿色的 K 棒，它就告诉你是空方的趋势；如果是白色的呢？白色的 K 棒，它就告诉你是盘整哦，目前是没有方向的哦。所以如果你在盘中能够看到 K 线的颜色变化的话，你就能够判断趋势到底是偏多还是偏空，或者是一个盘整的状态哦。这样子是不是很简单很方便嘛，对不对？用颜色就知道趋势到底在哪里。好，再来看一下今天是不是一样哦，能够掌握到一开盘它就告诉你是红色的 K 棒了，对不对？然后一路是不是就往上走了，这么一段都是红色的 K 棒，告诉你都是偏多的趋势，所以你不要随随便便的在这边做空单哦。趋势是往上的，因为它是红色的哦。然后到了这里，大家注意看一下哦，这一段盘整的时候是不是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出现白色的 K 棒，告诉你没有方向，对不对？所以在这里我们就可以判断一下，它是一个盘整盘，一直到了这里后，再一次出现了红色的 K 棒，告诉你趋势又开始偏多咯，所以行情又一路一直往上走咯，对不对？一路上都是红色的 K 棒，一直到了这里，大家注意一下哦，从红色变成了绿色，最后这么一段才有一个偏空的态势出现哦。所以如果你在盘中能够看到 K 棒的颜色的话，趋势就这样子掌握住咯，非常的简单，你不需要多加的思考，看到颜色你就知道趋势到底往哪里走。好，这是第二招哦。再来就是第三招了哦。第三招是什么？第三招就是追价力道哦。这是一根普通的 K 棒，它只能够告诉你什么？告诉你开盘价、收盘价、最高价和最低价而已。所以如果你只看到一根普通的 K 棒，你是没有办法判断后续的趋势的。但是如果我告诉你，我把这个价位平均分成四等份，然后告诉你在这个部分这个价位它的成交部位是比其他三个部位还要多的，它呈现了一个红色的讯号，这样子我们是不是就能够判断后续的行情往上走的机会是不是就很高了？所以它就告诉你了，出现红色的讯号的时候就是追多单的力道很强。再来，如果是出现粉红色的呢？粉红色出现在这个位置，就告诉你在这一个价格区间里面，它的成交部位是比其他三个地方的部位还要多，所以它是一个追多单的趋势，但是它不愿意追在更高的价格哦，所以它的多单追价力道是不是相对来说是弱了一点呢？这是多单的部分哦。再来看一下空单的部分，一样哦，在这边出现了绿色的讯号，在最底下的位置，这就告诉你在这个价格区间成交的部位是比其他三个地方还要多的哦。所以后续的行情应该怎么判断是不是往下的几率会比较高，所以出现绿色的讯号的时候就告诉你追空单它的力道是强的。再来，如果是出现蓝色的讯号呢？蓝色讯号出现在这里就告诉你是在追空单，但是不愿意追在更低的价格，对不对？所以当你看到蓝色的讯号的时候，就告诉你是在追空单，但是空单的力道相对来说是比较弱的。如果你在盘中的时候能够看到追价力道，能够看到这么及时的量跟价的变化，这样子是不是有助于你去掌握行情后续的走势？这样有很难吗？
当然没有很难啊，一样用颜色用位置做区分就可以了齁。什么时候力道强，什么时候力道弱，什么时候是追多单，什么时候是追空单，一清二楚，只要你能够看得到，你就能够掌握到行情的变化咯。好，一样我们再带回来到今天的行情哦，来看一下哦，今天一开盘这一段上涨的行情，你看一下追价力道它是怎么告诉你的，是不是一路都是红色的，告诉你追多单的力道很强很强，所以你千万不要随便做空单哦，行情就是这样子掌握，这里告诉你追多单的力道很强，所以行情就往上走咯。到了这里出现盘整的时候，追价力道产生了什么变化，你来看一下，从原本强力追多单它是不是变成了粉红色了，对不对？粉红色告诉你什么，追多单的力道转弱咯，这边有一个小小的拉回，出现了一个蓝色，所以在这一段时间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确认到这一段时间力道不强，所以很有可能是一个盘整的格局，对不对？没有错吧，行情在这里是不是就能做一个横向的盘整，所以追价力道及时的就能够告诉你行情的变化齁。一样到了这里出现了红色的 K 棒开始往上走的时候，追价力道一样在告诉你哦，又变成了红色，又开始在强力的追多单了，所以行情就这样子往上走了，一直到了最后开始出现转折往下，它是不是也往下啦，从红色的变成粉红色，然后变成了蓝色，告诉你趋势开始往下走了，这样子趋势的掌握是不是清清楚楚，每一段你都能够掌握得到，因为追价力道它在追的就是一根 K 棒的时间里面它的量跟价的变化，所以你真的就能够及时的掌握到行情的变化了。好，最后还是要告诉你一下我们的进场讯号到底是要怎么使用，非常的简单，因为它是直觉式的设计。好，来看一下画面，我们的讯号一共就只有六个，红色的三个是给多单使用，绿色的三个是给空单使用，你只要记得这一件事情就好了。红色的向上箭头告诉你多单要进场，绿色的向下箭头告诉你空单要进场哦。加号是增加，减号就是减少，当出现红色的减号的时候就告诉你多单要做一个减码的动作咯，因为短线的乖离变大了，当短线乖离变大的时候，很有可能会有做一个小的拉回，所以这个时候要多注意一下，如果你能够利用减码讯号的话，就能够保护你已经掌握到的获利哦，就这样子操作而已。好，我们带回来今天的行情到底是怎么做操作的，来看一下哦，画面第一个出现的这是昨天最后一个讯号，它是一个红色的向上箭头，告诉你多单应该要进场，对不对？而且一路上都没有平仓的讯号，一直到了今天都没有平仓的讯号，对不对？所以这个趋势它就是往上的了。然后我们就来看今天我们到底是在哪一个点位做一个进场，一开盘这边是一个红色的 K 棒，这边是一个减码讯号，告诉你短线乖离过大，被遮住了，不过没关系，这带过就好，这里有这个短线的乖离讯号，那我们还没有进场，我们到了哪里呢？到了第二根 K 棒哦，大家注意看一下第二根 K 棒是不是往上走，突破了压力，压力一开始就告诉你在8722，所以当第二根 K 棒突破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在这里做一个多单的进场动作，位置就在8722齁，它是红色的 K 棒，追价力道也告诉你都在强烈的追多单，然后行情突破了压力，这样子是不是都在在的告诉你你应该要偏多操作，对不对？所以我们在这个位置8722的时候做一个多单进场，进场之后红色的 K 棒就一路告诉你都是偏多的趋势哦，对不对？一直走一直走，然后这里追价力道是不是也都在告诉你几乎都在追多单，对不对？所以你可以很放心的抱着你的多单一路就这样子一直往上走，一直到了哪里，到了这里接近尾盘的时候出现了一个绿色的向下箭头，位置在8799，刚才跟大家讲过咯，绿色的向下箭头就是告诉你空单要进场，所以我们要做什么动作呢？就是先把我们的多单做一个平仓，位置在8799，就这样子后这里进场突破压力，多单进场，然后一路一直抱着 K 棒，颜色也告诉你，追价力道也告诉你都要偏多思考，然后到这里做一个平仓，这么一段就有77点的价差就可以掌握住了，是不是很简单，是不是很轻松，对不对？
没有过多繁复的手续，就这样子做一个进场，这样子做一个出场，就这样77点你就掌握在手上了。这就是我们一直在强调的简单操作轻松获利，就是这个样子。来，我们再回到画面做一个比较了哈。这个上面呢是我们工具的 K 线，下面呢就是你用传统的 K 线，我们来做一下比较。你看一下，当这里做一个进场之后，是不是一路都是红色的 K 棒？到了这里盘整是变白色的，没有错，但是没有出现绿色的 K 棒，所以我们都一路抱着，一直到了这里，就这样子，就两个讯号，这边一个讯号，这边一个讯号而已。但是你看一下传统的 K 线，如果你在一开盘进场多单，一直到了这里出现了三根绿色的 K 棒，你会不会想要出场？对不对？而且在这个位置你往下看，这是 KD 值，它呈现了一个死亡交叉哦，它告诉你应该要出场了。所以你的单子有没有办法顺利的一直报到最后？我相信是没有办法的啦齁，因为这样子的 K 棒它没有办法告诉你趋势，这样子的决策用 KD 值做进出场的决策，它也没有办法告诉你应该要怎么样更节省你的操作。所以你看一下，如果今天你是用 KD 值做进出场操作的话，它今天一共有几个交叉？ 1,2,3,4,5,6。所以如果今天你是用 KD 值作为进出场的依据的话，至少你就要操作5次，对不对？因为它出现了6个讯号哦，这样子这么明显的行情你还要操作5次，那你觉得它的操作绩效会好到哪里去？好到哪里去我不知道，但是我知道的是你的手续费应该是付出了不少哦。这样子赚到的是谁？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赚到，但是我可以肯定你的营业员应该是有赚到的啦齁。好，这样子讲完之后，刚才是讲我们的当冲，接下来今天要跟大家讲一下波段到底要怎么操作齁。来看一下画面齁，先告诉大家，如果你做短线当冲的话，我们的周期是用5分钟齁，然后你只要按照指标操作就可以了，原则上我们不留仓。如果你想留仓的话，我提供给你一个方法，就是确认5分钟的最后方向还有15分钟最后的方向是不是同向，做一个双重确认齁。那在波段的部分呢，如果你是比较保守的，或是你不想要进出这么多次的，你就选择用波段操作齁，它的周期是15分钟，然后一样按照进场的讯号做就可以了，非常的简单，非常的轻松，就只要2个动作，周期15分钟，然后按照指标做进出就可以了。好，我们回到画面来看一下，今天15分钟的操作到底简不简单。这是15分钟哦，这是10月28号，就是今天一开盘，这里就出现了一个红色的向上箭头，位置就在8666哦，一开盘它就告诉你多单应该要进场了，对不对？然后行情往上走到了这里，出现了一个短线乖离的减码讯号，如果你的部位比较大的话，可以在这边做一个调节，剩下的部位就继续按照指标操作就可以了。你看一下15分钟它的讯号 K 棒完全都是红色的，一路都是偏多看待，所以你会不会被洗掉？绝对不会。而且你再看一下追加力道，它是不是一开盘就告诉你都是红色的，一路到底啊，一直到最后两根才出现粉红色的哦，但是一样是在追多单哦。所以你利用 K 棒的颜色，利用追价力道，你就可以掌握到行情哦，对不对？所以我们在这边多单做进场，然后一路爆到底，就这样子行情一直走一直走，到了最后，如果我们用收盘价做一个结算的话，位置在8793，你看一下哦，这么一段就这样子简简单单的就有127点的价差就掌握在你的手中了。如果你看得到这个进出场的讯号，在进场了以后，你看得到 K 棒的颜色告诉你趋势是偏多，你看到追价力道它都告诉你追多单力道很强的话，这样子你会不会被洗出去？你绝对不会，因为它都在告诉你啊，都是在偏多的，都在追多单啊。所以如果你能够用到对的工具的话，今天的行情能不能够掌握住？我相信你一定能够掌握住，因为它非常的简单，非常的轻松。我们在强调的就是简单操作轻松获利，希望你也能够做到这样子的程度。好，那在最后是不是其实有一个也要提醒大家呢？在今天有一个特别的东西。对，投资朋友们，昨天我们已经提醒过了齁，多空关键点位很重要，尤其是行情很有可能会发生转折了，开始会有大变化了，所以明天的多空转折，多空位置很重要齁。那明天多空关键点位到底打在哪里？
叉叉叉，然后投资朋友学坏了，跟建安一样爱卖关子。哦，投资朋友，因为行情真的很重要哦，所以如果你想要知道明天的多空关键点位的话，麻烦在广告时间打个电话，我们的助理人员就会告诉你明天多空关键点位到底在哪里哦。那就把时间留给大家了，先进广告，马上回来。下一根 K 棒怎么走，没有人知道。盘势应对，一步错，步步错。以退为进，重新开始。全面量化专线02-2506-6808 2506-6808。我在这里出生成长，桃园是我的故乡。我们的房价渐渐赶上双北，生活品质却相对落后。池塘、农地、住宅变成金钱游戏的标的，房价四年涨了两倍，土地涨了三倍。我要新建20000户青年社会住宅，让年轻人可以在这里生活、工作和梦想。我是郑文灿，改变桃园，从这里出发。厚力霜，厚力霜，草本提炼，特殊脚感，厚力爽，爽厚软厚烫。过去每一摆风台若来，森林就做大水，让人看到真甘。为着要做好治水的工作，九年来我甲水利署的同仁行遍森林，大大细细砖头，治水的工作咱拢唔敢放松。咱嘛看到治水的工程有淡薄的成绩，但是森林的治水需要继续行落去，建造安全家园是政府的责任。勇士是，勇士是，咳嗽，勇士是，勇士是，比赛毕业，勇士是。有感冒前兆，提早用思思，以免重感冒。用思思不会四肢无力哦。思思感冒胶囊。台湾好所在，全新改版，带您掌握国内外房市脉动。现场直击全台各地中古屋和新城屋，审美观察设计师帮屋主逐梦圆梦。不管你想买房子、卖房子、租房子、看房子、挑房子，台湾好所在一次告诉您。请锁定三立财经台，台湾好所在，全新出发。下一根 K 棒怎么走，没有人知道。盘势应对，一步错，步步错。以退为进，重新开始。全面量化专线02-2506-6808 2506-6808。欢迎回来，做多的投资人今天有好消息告诉你。好，我们来看一下筹码，然后今天做多真的是还蛮不错的哈。来，我们先来看一下现货的部分哦，在三大法人外资今天是有用力哦，他买了122亿哦，那自营商今天也买了33.8亿，所以三大法人在现货的部分加计起来是买超了155亿啦，所以今天上涨他们也是有功劳的啦哈。好，近期罕见啦，这个数字三大法人很久没有买超超过100亿元了，尤其在外资的部分，今天也是下重手了。其实在期货的部分是不是也同向操作呢？没错，来看一下，再来看一下我们期货的部分哦。那外资今天是不是又继续回补了它的空单，对不对？今天回补了3865口，所以它的净空单只剩下3500多口了哦，这个水位已经是到一个安全水位了哦。再来看一下自营商的部分，自营商它是不是也做一个偏多的操作，也回补了空单，所以它目前的净空单也只有2000多口而已哦。所以在这个期货筹码的部分看起来，加总起来，我们做一个中性的看待，然后后续的行情可能就开始要有变化了，大家要多留意一下。再来看一下选择权的部分哦，是不是也一样？外资是不是一样也回补了它的空单，是不是回补了10000多口了，对不对？所以它的净空单只剩下68000多口哦。这一边自营商呢，它一样是哦，它在继续的做多，所以目前多单还有26000多口。所以在其选择权的部分，这边做一个中性偏空的看待哦，这样子一样是对多方还是有利一点点哦。最后来看一下整体的筹码变化哦。
今天指数上涨了150点哦，幅度还不小。但是美中不足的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未平仓哦，未平仓量竟然是下降的，下降了2000多口。这就表示说，多方今天还是没有把力量停留在市场上哦，他还是做了一个打带跑的动作，这是一点比较可惜的地方了哦。那在成交量的部分呢，今天是增加了18000多口，也就是说，今天多空双方是多有出手的哦。哦，对，所以行情可能就快要来咯，大家要多留意一下，当行情来的之时候，你千万不要在这个时候才说你早知道怎么样，早知道怎么样，这个时候后悔就已经来不及了，你一定要在行情来之前就先做好准备哦。再来看一下日线的部分哦，我们看一下画面。好，日线的部分，今天是不是终于收了一根红色的 K 棒了，对不对？这一根就吃掉了前面四根绿色的 K 棒咯，一举越过去咯。所以是不是有止跌的迹象出现了？那后续是不是就真的这样子往上走了？当然我们不知道齁，但是你也不用去猜，因为只要有工具它就能够告诉你后续的趋势。再看一下追加力道的部分咯，在日线的部分终于出现了粉红色，告诉你开始在追多单咯，所以你要多留意一下行情有没有可能就在这里开始出现了一个新的状况。当转折出现的时候，你真的就要已经准备好咯。好，最后还是要提醒大家一下齁，明天多空关键点位到底在哪里，真的非常重要，因为行情就要来了。如果你知道明天的多空关键点位，我相信你就能够在明天掌握到更及时的行情。行情怎么判断？看到多空点位，我相信你就会使用了齁。只要知道多空关键点位，我相信你就知道怎么样做使用，行情就这样子掌握。希望在节目结束之后记得拨一通电话进来，我们的助理人员就会告诉你多空关键点位到底在哪里。好，谢谢恩奎为我们带来最及时的分析。最近的行情真的是非常的难捉摸，那我们也是希望大家都能够掌握到行情了。亲爱的论坛，感谢你的收看，明天同一时间下午3点钟与您再会，拜拜。